戴蒙爾酒莊為傳承3代的家族酒農，位於意大利西北部大區 Piedmont 內的 Roero DOCG 產區。Roero 坐落在 Piedmont 清涼的山丘地帶，依靠住 Tanaro 河流彼岸。葡萄生長於輕盈沙質和混合海洋石灰岩土的土壤。Demery 紅白葡萄酒系列 Demery Roero Anni DOCG 2023葡萄品種 Anni Demery Roero Anni 帶有白花、青蘋果、土、金桔香氣，酒體輕至中等，酸度清爽柔和，適用於聚會派對、海鮮晚宴、輕食午餐，配搭食物、海鮮、沙律、生蠔、白肉。Demery Serbia Vino Bianco 2023 Serbia 是混合白葡萄的自然白酒 Natural Wine。Serbia 是用有機種植法，帶有成熟土子杏子的味道，伴隨住洋甘菊香氣，口感柔和順口，適用於深度品聚會、節日晚宴，配搭食物如湯鵝乾醬、辛辣食物。Demery Lang DOC Rosso 2020 Lang Rosso 用混合紅葡萄釀製。Demery Lang Rosso 呈現鮮豔紅寶石色，帶有持久而濃郁的果香及藍莓和黑莓香氣，口感柔和，酸度平衡，適用於正式晚宴聚餐，配搭食物烤紅肉火腿、中式燒味芝士。Demery Barbera d'Elba Superiore DOC 2021葡萄品種 Barbera Demery Barbera d'Elba 帶有梅子和櫻桃的果香，略帶香料味道，口感順口柔和，適用於正式晚宴聚餐，配搭食物烤紅肉火腿、中式燒味芝士。Demery Barolo DOCG 2020葡萄品種 Nebbiolo Demery Barolo 需要陳年至少38個月，其中18個月在橡木桶，酒色呈現石榴紅色，帶有濃郁、異常複雜的紫羅蘭和香草的香氣，口感順口平衡，適用於正式或商務晚宴、慶祝場合品酒會，搭配食物紅肉芝士濃味菜式。Demery Barolo Reserva DOCG 2015葡萄品種 Nebbiolo Demery Reserva Barolo 需要陳年至少62個月，其中18個月在橡木桶，帶有濃縮黑櫻桃、甘草香氣，單寧與酸度完美融合，結構複雜卻不失優雅，適用於正式或商務晚宴、慶祝場合品酒會，配搭食物紅肉芝士濃味菜式、南洋風味菜式。Demery Barbaresco DOCG 2021葡萄品種 Nebbiolo Demery Barbaresco 需要陳年至少26個月，其中9個月在橡木桶，帶有紅櫻桃、玫瑰、甘草、白胡椒香氣，單寧細密如絲綢，柔順優雅，適用於精緻晚宴、浪漫節日品酒交流，配搭食物烤牛羊肉、芝士火腿。Demery Barbaresco Reserva DOCG 2013葡萄品種 Nebbiolo Demery Barbaresco 需要陳年至少50個月，其中9個月在橡木桶，帶有紫羅蘭、玫瑰、蘋果和櫻桃的味道，單寧細密如粉，酸度非常活躍，適用於精緻晚宴、浪漫節日品酒交流，配搭食物烤紅肉、芝士黑朱古力。Demery Ramaggio Reserva 2022葡萄品種 Nebbiolo Ramaggio 被公認為 Roero 區內最負盛名的地理標示 MGA 之一。Demery Ramaggio 在法國橡木桶中陳釀，呈深紅寶石色，帶有紫羅蘭和黑莓的香氣，酒體飽滿，單寧細緻，餘韻悠長，適用於正式或商務晚宴、慶祝場合品酒會，配搭食物烤紅肉、芝士濃味菜式。